大家看看我妈做的麻辣土豆馅大包子到底有多香。这是我们亚楠在东北给俺叔和姨买的衣服，让他们穿穿看合不合适。走，看看大小合适不？妈，爷说，妈衣服是合不合适？好，给你看一下。太好，现在穿了啊。怎么样，宝你这个？好看。试试。试试。看看能不能穿哈。好的。男嘉宾、女嘉宾请准备，开场。有请大家。我看看，好看。怎么样？别看，可以啊。对。肉不红啊，是谁的了？哎，其实老板是他老板东北老板，你都给他买了一车，就亏在你们得了。俺平常也买了。他不管是穿的穿出门，穿着吧。最好就买。我给小人买双鞋。就是不3个，就亏在了，就是你找给他买了，就亏在那俩得了，是不是那个样子？我连鞋也没买。握手。忘记了奖励他。哎呀，上水。连什么了？我头太细了，不能连了。好香。土豆馅大包子，我妈让我问馅点儿，不是，我真是一个菜头的女人。哎呦，你个这衣服就是不做。咱们那种肉铺吧，你破几张？弄。别凑个几张啊！面是不少，菜也是不少。这个面，这个菜，咱剩下咱不好炒炒。我也不能说你大份炒着吃。我看太香了。对，炒熟了那个米饭好了是。冻包子了。第一次是哪里给我冻包子？看，这尝了就好了。来。行不？放住了。好久没包给包子干过的吃了。开饭了。这包子，你闻闻这皮儿，这小油皮儿。啊，吃吧，哎呀，我吃个这个偏油的。麻烦，偏油的。时间到啊，大腿。给你弄一个。怎么样？然后就好了。是不是对了？我刚才吃了点这个馅儿，也挺好吃的。或者有时候俺那我吃辣椒肉要换。炸辣椒油。好。哎。嘿嘿，让他买的好嘞。哎呀。宇宙第一。哎呀，真能甜么？这包子太好吃了。太香了。是不是土豆馅的包子好吃？非常非常好吃。哎呀，我得给你个台阶，你吃也太香了。